大家好，我是建筑游人。今天我想和大家分享一本书，叫做 Input 最高学习法。这本书顾名思义是会分享不同的技巧，怎样能够提升我们的学习的效能的。这本书的作者叫做梅泽子苑，他是日本的精神科的医生来的。他提出就说，我们一般人每日吸收到的知识来说，有 97% 都是会浪费，因为我们会不记得的。怎样能够提升我们的吸收知识的能力呢？他提出就是说，是以 output 的前提之下来做一个 input。 例如有个人他参观了一个的展览，如果他的 output 只是纯粹说好值不好，他的 output 只是3秒而已。但是如果他看完这个展览之后会跟朋友聊下天的话，他的 output 可以提升到5分钟。如果他看完这个展览之后会回公司做一个正规的 presentation 的话，他的 output 可以去到15分钟。那变相了就是他的吸收的能力大大增加了超过300倍。这件事的时候就 会提升到我们的观察能力和分析的能力的。另外一件事他提出就是怎样可以能够增加我们吸收知识的效能呢？他提出的就是叫做喜好的天线，就说了选一些你专注的学科来去搜集不同的资讯。譬如说他作为一个医生，关于是医学啦、脑神经科的东西，他很专注地去吸收。另外一些比较次要的资讯，譬如说一些球赛的结果，他简单地去知道一下就算了。其他一些杂杂杂的东西，他会尝试不去理的。这样来说呢，就可以能够令到自己很专注地吸收一些他需要知道的东西。另外他分享不同读书的技巧，他提出一个很有趣的技巧，就是说你与其一个月去看10本书，不如一个月看3本书，但是有个 output。 讲的就是你都是要有个 output 的前提之下来去读书，但看完本书不仅仅是分享，是尝试应用这本书的知识，那你才有个思考的过程。譬如说有个人他跟他的老板关系不是太好的，如果他不去看书，他的关系他就只会停留在现有 的状况。但是如果他尝试去看不同的书，寻找新的方法的话，他变了有机会可以有新的方法去解决现有的问题，可以有机会去缩窄到跟老板之间的分歧。这个就是怎样尝试去应用书的知识，这样来说你才能够在过程中里面能够学习的。另外他提出另一个很重要的重点，就是我们要有中立的态度来去读书，因为我们不应该有个前设之下来去吸收的知识，否则我们就不能够做到一个很中肯的判断，甚至乎恶劣一点就是我们是会抗拒一些的资讯。这件事在香港来说是现在相当之重要，因为我自己觉得很多人现在已经是立场先行，甚至乎再恶劣一点就是会刻意营造一个他想要的结果。另外这个作者他分享不同一些关于叫做聆听方面的技巧，他提出的就是说，因为人类吸收声音和图像是大幅比文字是更加高效能的，所以他很鼓励我们去参与一些现场的一些讲座，还要最好坐前排，因为坐前排的话是会有更加好的刺激感，而这个刺激感是会提升我们的肾上腺素和我们的多巴胺的分泌，这是会有助提升我们学习的效能。另外当我们听讲座的时候，当然最好会写笔记，但写笔记的时候就会怎样呢？是以3:7的比例，30%时间你是写笔记，70%时间你是听人讲的，这样来说你又可以能够又听得到又写得到。另外我们听人讲的时候就是要愿意是尝试是有一个问问题的态度，不是我们要挑战这个讲者，而是在过程上我们会思考这个讲者所讲的资讯，这样来说我们会不断地反思，我才是会能够学习得到的。
呢本書提出嘅唔同技巧，我自己都喺唔同情況下都嘗試過，正如好似我而家咁。因為我要喺個 YouTube 度同大家分享唔同關於書嘅資訊，變相咗咧我自己會好認真地去學習呢啲書嘅知識。咁對我自己嚟講幫助係好大嘅，亦都好鼓勵大家去嘗試。今日我分享咧只係呢本書嘅 part one， 嚟緊咧將會分享第二輯嘅，下回再見，多謝咁多位。